到了，来不及了！哈哈哈哈你们两个果然躲在这里。师妹，我就说斩破哪有那么容易突破，师傅很快就到了，你兄长应该也一起来，到时候我也保不了你了。有本事冲我来，欺负一个女孩子算什么英雄？好啊！ 让我先解决了你，再跟师妹好好说道说道。小子，不是很厉害吗？ 让我挑断你的手脚筋，看你还怎么狂妄自大！女英雄，右前两步，上两寸。 大哥。呃 父已经派弟子去请令妹了，估计是起了冲突。要不秦将军亲自去看看？走。三儿哈哈哈哈哈！鲁 <laughs> 平，你突破了又有什么用？秦七不会放过你的。我们在这儿。秦桑，冒犯了。<laughs> 怎么回事？所有人都退出去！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若婷不是你得到的密报，秦桑在此修炼斩破的吗？什么斩破、啊？我从来就没听说过。师父。 他们也是刚刚才突破完斩魄，您仔细查问，一定能审出来。若婷。我本来为了秦小姐的清誉，不提也罢。你现在还反倒把脏水先泼到我身上，明明是你心生歹念，对秦小姐欲行不轨。你好大的胆子！你胡说八道！此人诡计多端，大家切莫信他。我与秦小姐约在此地切磋剑术。 此人垂涎秦小姐已久，竟然根至此地，还好被我制服了。秦小姐也可以作证。哥，难道这衣服是我自己刺坏的不成？文瑞<睿>、哎，师傅，师傅救我！秦将军，请吧。师傅<父>。嗯，秦将军，洛婷的事。 暂且不提，令妹修炼斩魄的证据找到了，你是否查验一下啊？